就是在以前老人做这种蓝染这种还有织布这种文化，他们都是自给自足的一个生活方式，但是作为一个产业，就是他们是有手艺的，但是只是通过我们来进行包装或者进行来改变以后，就是更现代化，我们织的布我们有订单，然后分到农户家里面去做，那么这样子的话也会给他们带来一些额外的经济收入。